墨西哥最受欢迎的音乐流派之一的音符在哈利斯科的心中回荡，马里亚奇传统音乐在科库拉看到了曙光，瓜达拉哈拉西南部的 Pueblo Mágico 神奇小镇，他们的历史和传统是为新一代讲述的。在科库拉博物馆是马里亚奇，这里讲述了他多年来的演变，这要归功于他收集的乐器、传统服装和摄影宝藏。就在科库拉的门口，马里亚奇斯纪念碑向游客致意，同时向那些在全球范围内成为这一传统代表的人致敬。他的遗产也生活在工艺品市场场所悬挂的五颜六色的服装中，除了各种各样的手工艺品和皮革制品是在他著名的工作室里制作的。当然，哪里有马里亚奇音乐，就不乏派对。马里亚奇的传统在科库拉以独特的方式生活，马鞭草充斥着街道和培训未来音乐家的地区学校。不仅仅是马里亚奇的摇篮，科库拉是一个文化、音乐和传统的地方，让自己被它的财富和节奏所吸引。每一个音符都会给生活带来几个世纪的遗产和难忘的经历。